中国人，醒来你就能喝上我买的牛奶。嗯，哎，它真有牛奶。谁看到我的沐浴乳了？怎么找不到了？是这个吧？哦。哎，这个好像不是我的。哎，这还有一瓶。哦，是的，是的。你看到我对手漂白粉了吗？刚才放桌上。这本我还没兑水呢，你看我这记性。但你这个怎么有点像我刚自制的洗洁精呢？这好像也不见了。你的洗洁精在这儿呢。哦，我来呢。阿浩舅舅，你起来啦！这是我给你买的牛奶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小雪喝的。我就说。怎么有一股特别的味道？小雪呢？在那儿呢。这样呢？你想他干嘛呀？我不是给你买了吗？